走了，别睡了，带你出去晒太阳去了。听懂"出去"2个字了。走，晒太阳去。长沙的雨季太猛了，要下82天。胖虎在家里待的要发霉了。你的行李箱，我的行李箱，再带个车走。天天下雨，家里变得好潮，潮得我和胖虎一直发湿疹。给我下去！出发出发！我们去海南万宁住一段时间，真是从白天开到天黑。我们到广西了，在广西梧州住1晚，歇个脚。入住宠物友好酒店。火花，你在这里想吃饭？这小孩不吃狗粮，非要守着我洗澡。洗完出来，只能给他点个外卖了。自己吃吧。是没有吃的。